Hello， 各位小伙伴们，大家好，我是拉老 P 哥，咱们又见面了。本期视频播放的这张显卡是来自于迅景家的6950XT啊，兄弟们，这张显卡也是迅景的旗舰显卡了吧？这张显卡呢还是老毛病 ，A 卡的通病，热点温度非常高，然后呢风扇有异响，我发现了现在好多啊这种新出的显卡风扇都有异响。然后这张显卡，兄弟们可以看一下后背板。里面的油渍渗出来的还是比较多的，这个导热垫渗出来的。等一下呢，咱们给这个导热垫全部进行一个更换，以及风扇的轴承更换。这张显卡没记错的话，应该就是轴承的风扇。接下来呢，就跟随 P 哥镜头，咱们一起为这张显卡做一个深度的清理以及大保养，看一下 P 哥把它整备保养完成之后，温度能维持到一个多少度。好，兄弟们，咱们用了点时间，已经把本期视频这张显卡给打开了。可以看一下这张显卡的导热材料还是非常多的啊，这个显存上面的，还有这种电容貌似管上面的，后背板的这个导热垫也是非常多的。但是后背板的这个导热垫也是渗油量最大的。等一下咱们把这个 PCB 板用电子精密清洗剂给它去油，好好的清理一下。接下来呢，咱们就去深度的整理这张显卡。
OK， 兄弟们，咱们本期视频这张显卡前期的清理工作到现在就已经结束了。接下来咱们为这张显卡更换高速的进行流程，一个风扇是2颗，后边的这个卡簧一定要换成全新的。接下来咱们继续来保养它们。合金采用霍尼韦尔 PTM7950相片片。好，兄弟们，咱们本期视频巡警的这张6950XT，经过皮革的整备保养之后，目前的话也是正在上机保测试。风扇呢，咱们换的是高速的进行正程，目前的话是非常的安静，异响是一点也没有了。兄弟们可以听一下原声。灯光全部正常。现在烤机来到了16分钟，最高温度64度，热点温度80。这个显卡咱们采用的是霍尼韦尔的 PTM7950相片片，这个温度表现还是非常不错。对于 A 卡来说，本身 A 卡的热点就高嘛，风扇转速46%，压力测通过率91.4%，这张显卡也是给咱们这位粉丝兄弟圆满的完成任务。好，兄弟们，咱们老规矩，显卡整备保养完成之后，亲手制保套给咱们这位粉丝兄弟安排一个。兄弟们可以看一下整备保养完成之后，这张显卡的整体成色是不是非常的不错？标签已经还原，显卡整备保养就找皮科，咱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